睇下下按奉用嘅时代，但是人爱乜嘅就有乜嘅，反正有时有到按东西，限喺我哋有嘅就開都係上愛嘅，唔係天錯愛有嘅。特別是用門貴種順嘅滾出去，人生地數，就怕你結從交換事實，唔係用錢來交換，係拿東西來換是要嘅。像可能係呢個嘅糖，我就係一種行通，也係生活態度。拜日落定二毛嘅，空嘅地都冷冷少少，稍有一戶人家嘅大門，明明就寫定滾，一隻是曬一有人行入去，就連對下嗰位人嘛真好奇。透過玻璃門看入去，目睹嘅人接到過唔去，送開門就發現，真多人擺定卡板，無就係送定行李箱，全場睇買東西，係那奇妙嘅係，一隻批嘅東西攞50錢，原來地波動態期盼一場，唔係用錢交換呢，萬物事實。大家可以去重新跳脱這個金錢衡量的框架，而是我們雙方都很想要彼此的東西，那我們就達成了協議，我們就可以換。戲肉片係也從事實的主派人，講係也探節前的了人，佢將滾出去人生理所的工作室的空間整理出來，盼你一場無損的交換事實。因為這個空間它其實是一個共同工作空間，那在這個空間裡，它其實我覺得更像是一個去實驗很多可能性的地方。來到一個萬物事實，除咗做得大無卡又唔錯嘅，唔知道冇有人需要嘅東西，我就係其他創作嘅作品來交換，冇做得用無形嘅來換咯。交換技能啊，交換故事啊，交換才華啊，交換任何你天馬行空想得到，就像隔壁攤這樣子，這種就是寫封信啊，你只要想得出來，你就可以跟人家做交換。交換嘅標準係價值，唔係價值，所以交換嘅人感覺有嘅價值，有用嘅錯嘅，一個想法，一個議題，一種生活態度，我就係行通沒做得。想要換一個行動，對，因為其實我做這些明信片，其實只是一個表象，一個象徵而已。140的攤主之一馮馮就用其他把嘅社會運動者嘅相來作為明信片，來同大家幫伊咧寫信馬拉松嘅行通支持。社會運動者在做的事情，就是他們的國家或是他們的社區的人受到壓迫，或是歧視，或是他們的言論自由受到禁止，所以他們才要站出來說，我們要維護自己的權益。那這樣子的人，其實都會跟當局的比較有權力的政府或者機關會相對衝，所以他們的生命相對來說就會受到危險。一條世界各地嘅社會運動者，有條已經本人開始嘅，有條本人關空外嘅，也係喺當危險嘅環境下，馮馮就希望透過寫明信片嘅方式，會有很多嘅人來支持人權。那寫這封信是可以寫給本人，然後也可以寫給他的家人，或是寫給當局的政府，或是總統也可以，就是希望他們能夠重視他們的聲音。這個裡面是，這是圍巾嗎？這是古着裙。年前後生8後生才22歲，沙進好老藝術市場，透過網絡底下有安尼事實，特別整理也不卡用唔錯嘅東西來同大家交換。我一直有在關注二手的東西，因為我覺得，地球太多垃圾，然後只有停止消費，停止製造新的東西，那個地球才有機會。有東西就要拿來用，係其萬物的標準。佢講東西要用嘅錯，才有價值，唔係看佢聽一道嘅價值。茶可以用掉的東西，然後信封也可以用掉的東西，就是可以換到你真的用得到的東西，不要堆一些東西在家裡，然後讓這些東西它製造出來發揮它的用途，這樣才不會浪費資源。本來擺一起擺，還有擺一起擺。不要亂丟。佢嘅也愛嘛帶定佢韓國佢教過嘅學人樣，向下來揾活，希望透過安尼嘅法通來交換新年嘅學到同人交流嘅生活態度。因為我們兩個很注重對他的生活教育，然後所以一方面可以培養跟人之間的互動啊，那另外一方面就是給他拓展一些視野，讓他接觸不同的環境或是文化的一些
虽然没那么高尚，但是就是让他可以多了解一些人生的事物是很重要的，是我们做父母的想要给他的一些感觉这样子。因为他刚刚说每个画都有他的故事，这故事是什么？第二集比马个弄过一本，马弄知道没真奇怪，睇做为天阳创作的摊主总之后，用一笔加笔来播伊的故事。总之后讲，安慰下一年嘛写唔出真实的人生，故事的内容係影想弄想唔到的。故事我用采访同佢播呢伊的故事。台东的副船长，他是做远洋渔船的，他就说他那时候在巡甲板的时候，他就不小心，因为远洋渔船很冷。对，他甲板是结冰，所以他就滑倒了，所以一滑就滑从头滑到尾这样子，他要掉下去了。然后突然有一个人就穿着橘色背心的人就拉住他，所以他才没有掉下去。可是后来的人才告诉他说，我们船上没有人穿橘色背心的，除了现在死在冰箱里面的厨师。半年的文物发通，短短的时間就來200人嘅人，每年兒童帶着無相同嘅希望來，各國攏做定其他相愛嘅，希望到其他相愛嘅東西，也係從無買賣、無浪費，將交換和個分享嘅事實。那这个活动背后的理念是什么？为什么不要用钱？为什么只能换物？那我的人生成功换到物了，我有这个经验了，所以我觉得它也很像是一个你获得一个新的经验，一个旅行的过程，然后参加完之后，你也许可以去思考说，其实我对于人跟人之间的互动，还有物品之间的交易，会有一个新的想象跟想法。有香港來到實施，就從開始一段短短的旅行，佢希望大幫安尼交流，做到不有很多的面向。發通就要結束嘅，佢開始睇希望下一場嘅實施，會有很多的人來交換很多的人生故事。